继续来到南投德山的指南宫，鼠仔年的招财钱宝，明仔载元旦才要开始来发放，但是昨半暝3点，都已经有人来排队号位了。目前这个排队的人潮已经有3公里长。指南宫四周边的店家嘛，因为这钱宝对咧好康，小食店的生意好2成。民众一摕到钱宝，拢会找附近的店家来代工，来做成各种的吊饰，或者是摆设，嘛，互在地人趁钱趁甲嘿嘿叫。指南宫元旦要发放的鼠年钱宝，民众伫前一天就来排队啊，这已经排到3公里长。凌晨3点。对。我们有带雨衣。好。对呀，然后现在就是等等要去泡热茶。看你啊，拄着低温，排队的民众拢家己炸布棚困地啊。全台上快热门的指南宫招财钱宝，预计会有几万人来排队，嘛，互周边的店家连带受惠。大概两成有吧。除了小食店以外，附近6间钱宝代工嘛受到喜爱。民众一领到钱宝，就会请店家来做成吊饰，或者是钱宝做收藏，这是代表趁钱的金鸡造型上受欢迎。另外，葫芦、元宝造型、时来运转的摆设，询问度嘛拢真悬。就有机塞，趁钱无人知，互你趁到笑会嗨。就是聚宝盆，趁钱才交文。业绩有没有增加3成？应该是有，差不多。有。车上都会做吊饰啊，保平安啊，我觉得蛮好的。所以你也会愿意花这个钱来做这些？民众拢愿意开这个钱，这土地公带来庇佑，钱宝带来财运，观光客甲信众，互规个小店带来无限的商机。